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我得送我大孙女上网课了，晚点不回家吃了。妈，我开车送你去啊。我不要，我可以打车走。媳妇儿，公司那个今天晚上没啥事儿，我陪你搁家。谈点那些媳妇做的黑暗料理。给我老公做饭，他会不会以为我要把他毒死？有你是我的福气。小情人。直到这4年对白对白对，直到的构筑全部都变成一句无所谓。为大学的唱的情，他曾忘了当时还在你的播放列表里面排到。我这粉嫩嫩的烤箱给它烤糊的了。你好厉害！又吃泡面？哦，那你想吃啊？那光吃这些没营养的东西吗？有营养是吧？还有鸡蛋，我给你拿个鸡蛋。最后一个，加个鸡蛋不就有营养了吗？行不？行，你加一下。来，你告诉我大叔，你要做啥？煎鸡蛋。当你有第一次做饭，煎鸡蛋用这锅。大蛋配大锅。真是个大聪明。用放油吗？你说呢？你干啥呢？咱要不会做饭吧，咱就别。你会割粑粑？哎呦！我要吃分我。沾水能不崩？你想吃全熟的还是流心的？我想吃流心的。不好意思，全熟了。终于要出锅了，好家伙，这是煎蛋还是饺子啊？我不说啥，你自己感觉呢？说怎么样了？炒好一个菜了，怎么样？可以吧？你这是番茄炒鸡蛋啊？这哪个星球的菜系啊？地球啊。你牛，还是你什么东西小？鱼汤。你瞅啥呀？你这是在养鱼吗？我忘了。怎么还有虾呀？这个就算挂墙了，人家老板看我长得好看就送的。我看了，也就你煮个米饭能煮。电饭锅你不用，你用什么煮的嘛？我看里面有点水，我就倒进去了。你走吧，你赶紧走好吧。好。这是什么汤？小宇宙汤。我怎么看着像小病毒汤呢？怎么弄的？你吃尝尝。快渗透。吃尝尝。吃啥？有点热。吹吹。吃。我酝酿一下，等吃个饭还得酝酿呢，又不让你做事啊，赶紧吃。我问个事儿，老婆。啊。你是不是对我有种意见？做这汤是暗示我什么？是不是？没有，这是我的心意，养生汤啊，看你辛苦啊。我警告你啊，从今天开始厨房白进了哈，你做这玩意参参汤你自己喝去哈。看看刘瑞在做什么。连塑料袋都放在里面烤了。老婆昨天做的馒头，今天又做的米糕，看着高中锅的米糕，那看来质量挺强啊。看着啊。土豆片啊。什么话呀？别瞧不起人啊！也许我命中注定情海中颠簸。
完全热食啊！不，行，够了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，我要见。人生有许多难关要过，自不是新冠最让人难受。也许我命中注定情海中颠簸。人生有许多难关要过，自不是新冠最让人难受。也许我命中注定。这是啥？妈妈给你做的鸡蛋糕。鸡蛋糕能吃吗？能吃啊，妈妈给你分一下啊，咱俩一人，咱俩一人一半，好不好？好，好不好？好，你在干嘛呀？白米饭。不是，来个新学姐。一份汤圆。放2个蛋黄。哇。再来个包子。你自己吃啊？软软糯糯。我不吃。等着啊。我不吃的。你这啥呀？你放洗衣粉了？没有啊，我这个酸辣汤啊。你放啥了？打全是沫呢。我放淀粉呀。你放的绝对不是淀粉。就这个。这小苏打。咋那么大就做出来了？怪这个味儿，好像像洗衣粉啊！我真没放洗衣粉啊。喷出来了。啥味儿？就那么骚的味儿啊！给你熬汤。我今天待在厨房干这个，我有点慌。这大补啊！这啥玩意儿？你觉得像什么？这么白？我的妈呀！真的很补。这能喝我？能。全是科技，全是狠活。还加水干嘛？就是它太白了，我有点害怕。有你是我的福气。人生有许多难关要过，自不是新冠最让人难受。也许我命中注定情海中颠簸。你别笑嘛！好吃媳妇儿，别生气了，吃饭吧，忙半天了，多练习练习就行了啊。你别笑嘛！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忙碌了2个小时，陈师傅开始制作。我跟你说一个好玩的事儿，刚才我路过这个餐厅的时候，低头看见我妈做的饼，吓我一跳。她做了好几个这个饼，好吓人呐！真傻，真傻！你啥？你在里头干啥了？你要毒死我吧？你要毒死我吧你！咋这个也是？咋这个也是？当年臭还更好喝，
蜜糖的倒醋。变身了，变身了，它变身了，它变身了。